成立工作室全靠着肖战自己张罗。虽然身边有周可的帮忙，但每一处也需要费心策划，更何况还要出席日常的通告。王一博清楚他的不容易。临走前，王一博把自己的存款拿给了肖战，怕他那边资金短缺无法周转。可是肖战只是笑笑，还是留着以后养我吧。王一博知道同样都是男人，肖战更是有刚强的一面，想让两个人的感情中经济独立，尊严独立，所以自己只能把对他的心疼换成更加的周到和体贴。肖战生日前一天的乐华娱乐的高层办公室里，董事长，你要的资料我已经带来了。一个身着西装、气质温文尔雅的年轻人毕恭毕敬地站在办公桌前。他昨天去了哪里？中年女子发出低沉的声音。无锡。中年女子动作一顿，微微往前欠了下身子，眼里闪着凌厉的光芒。玩玩可以，但我绝对不允许一生中留下这样的污点。肖战熟睡了之后，王一博轻悄悄地放开了肖战睡梦中紧握着自己的手，掖好了他的被角后，蹑手蹑脚地走出了房间。夜里微凉，王一博踱步在窗前，眼前只有柔和的月光，清冽皎洁。你现在在哪？王一博已经猜到杜华此次电话的来意。你到底要干什么？你们已经有些过格了。王一博握着手机的手抖了一下，垂在身侧的手也用力攥紧。王一博的表情一下子也郑重肃穆起来，脸上的孩子气好似一下子消失了。我之前就说过，请你不要插手我的事。15分钟后，俨然没有了最初的乖顺，像是被人碰触了逆鳞，锁紧的心脏渗着痛感，又害怕未知的灾难向肖战袭去。他什么都可以忍，可他不允许任何人伤害他最爱的人。女人终于屈服了，但天知道她在想什么。与王一博结束通话后，杜华像是听到了什么好笑的笑话一样，轻笑起来。你是谁？你在哪里？你和我什么关系？不要忘记你的身份，你的言语行为已经完全超越了你的身份，这是任何人都无法忍受的。以后真的要长记性了。周可第二天敲门进来的时候，被眼前的一切惊到。一向不爱喝酒的肖战，脚边是无数空酒瓶。周可的胸口气得稍有起伏。战哥，你这是干嘛？非要这么折磨自己吗？肖战满眼的血丝，往日明亮的眼睛如今却没了星光。他绕过地上倒着的酒瓶，转身走向了房间。气若如丝的声音飘来，我换件衣服就来。这嗓子怕是去片场也无法对接台词了。可肖战还是决意去片场，似乎不想给自己一点休息的时间。深吸了一口气，肖战把自己收拾干净，走出了房门，故作轻松地对周可扯了下嘴角。走吧，开工了。王一博不记得自己在练习室里耗了多久，他把和肖战第一次在天天向上见面时的那段舞蹈跳了一遍又一遍。他的脑袋一直发晕，舞步都有些踉跄，眼前的景象也变得恍惚，可他还是一点也不想停下来。小珍过来劝阻了好几次，都被他冷脸推开。一博，别再继续了，回去休息吧，好不好？这样下去不行的，别管我。他怎么敢回去？回到那个充满了和肖战太多美好回忆的房间，那些随处都可以触及到的甜蜜印记，就像一根根尖锐的针，残忍又毫不留情地扎在自己现在疮痍满目的心上，提醒着他失去肖战的事实。王一博的心似乎裂开了一个伤口，温热的血液又找到了机会翻涌而出，却依旧没有温暖内心的冰凉。愣神中一个侧身之地，王一博身子突然脱力地摔在了地板上，
左脚上疼痛钻心。一博在没听清身后小珍和外面工作人员的惊叫和呼喊，王一博只觉得眼前一黑，意识也模糊得零零散散。战哥，我太疼了。一抹温流从他的眼角躲进了棕栗色的发丝中，只留下脸上一道浅淡的水痕。王一博，你如果想自杀，倒不如干脆一点，直接从广电顶层跳下去，应该成功率更大一点。艾米抱着双臂坐在床边，小珍站在旁边，脸上还有未干的泪痕。一博，你觉得怎么样了？可真是吓死我们了！一想到王一博直直栽倒下去的那一幕，小珍的心一下子就提到了嗓子眼。小珍不敢怠慢，赶忙和工作人员七手八脚地把他抬到了医院。医生说左脚严重挫伤，新伤旧伤加在一起，需要好好静养，否则会造成骨头的移位。事情严重，小珍也只好通知了艾米。毕竟之后的工作通告也需要重新安排了。王一博睁眼在房间里扫视了一圈，浓密的睫毛垂了垂，闭上了眼睛。我没事。艾米一下子跳了起来，你倒是勤快啊，没日没夜的练舞，这次玩脱了，你短时间内都不用跳了，可真算是没事了。艾米姐，小珍扯了扯情绪暴躁的艾米，示意他少说几句。王一博却缓缓开口，一切通告安排都不用变，我都可以正常出席，不会耽误。艾米刚刚平复下来的情绪，又被他这句不知好歹的话惹得暴怒。你疯了是吗？原本双11晚会你还有一整段舞蹈，你怎么正常出场？现在距离彩排还有6天，改成广场舞，你现在都不一定行，我会替你推掉，然后去跟负责人解释的。你就好好养伤吧。王一博的态度突然变得强硬，我说可以就可以，我的身体我最清楚。说完，王一博朝着门口摆了摆手，然后翻了个身，背向了他们。艾米看着他这副样子，脸色难看的不行，却又不好对着受伤的他发作，只能愤愤地拿起自己的包，大步地走了出去。弄着喜欢的、讨厌的、宠你的、厌倦的、